aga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be on the same side. I'm here breaking my neck, looking over my shoulder. Stepped into your skin, got me tripping over myself. Figured I would say something, passing the time. If you come on over here, we could. 以及所有的媒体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莅临 PGO UR2 Plus 新车发表会。我们今天发表会即将于一分钟之后正式开始，邀请我们现场的媒体朋友们以及贵宾朋友们尽速就座，谢谢大家。
媒体发表会正式开始。媒体朋友们以及所有的嘉宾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主持人琪琪，非常的开心呢，大家一同来到模特动力 PGO UR2 Plus 的新车上市发表会。那么呢，自从在去年的年底 PGO UR2 Plus 的这个上市预告在年底正式露出之后呢，就受到了媒体朋友们以及车迷朋友的关注。那么呢，相信大家都非常的期待来赶快一睹他本人的风采哦。那在今天呢，模特动力 PGO UR2 Plus 正式亮相，那不但呢要用我们这个巧有实力、不容小觑的迷人魅力，再加上模特动力 PGO 一贯的微笑招牌的这个微笑设计，我们要来温暖在寒冬中的各位朋友们。那么当然呢，在今天我们记者会的会后，也欢迎各位媒体朋友们可以预约试车。那有需要预约试车的朋友们呢，也可以洽询我们现场的公关人员。在今天呢，由我们的这个贵宾跟我们一同来参加今天的记者会，所以接下来要为大家来介绍。首先呢，要欢迎的是模特动力 PGO 内销业务处张炳麟顾问，可以起立跟大家挥挥手。欢迎我们的张顾问，欢迎。紧接着呢，我们要欢迎的是表演工作坊蓝大鹏总经理。好，在我们的正后方，欢迎。当然呢，在今天记者会的一开始呢，我们要用热情的掌声来欢迎我们模特动力内销业务处张炳麟张顾问来到舞台上和大家说几句话。掌声欢迎张顾问，欢迎。美丽的主持人哈，各位媒体朋友、各位贵宾，大家好，很感谢，这是大家来参加今天 PGO 的第一款，就是绿牌的电动车的一个媒体发表会。我们知道哦，电动车是一个未来的趋势，那是不可避免的。去年就是一年前 ，PGO 发表了第一款，就是白牌的电动车，那这个优异的品质深受这个顾客的一个肯定。今天 PGO 第一款就是绿牌的电动车啊，要跟各位见面。它是一款就是集合，就是有它是很轻巧，它是时尚的，它是可爱的风，可爱的集于一身。所以这一部车是许多消费者他们殷殷期盼的。我相信这款上市之后的话，一定是许多的车迷、许多的顾客，如果要选过电动车，它是一个第一选择。那过去一直以来啊 ，PGO 就坚持有三个原则，三个坚持，就是我们的技术力真的持续的提升，我们的产品品质追求完美，我们的服务品质追求完美。也因为有这三个坚持，所以 PGO 的产品连续19年荣获台湾金品奖的一个肯定。那未来我PGO 对电车的一个信心是绝对的，我们会秉持上市的三个原则，继续研发我们的新的车款，就使 PGO 的造车工艺能够更上、更提升、更上一层楼，做出更好、更有人性化的一个车型给社会大众。谢谢大家，谢谢。张顾问，张顾问请回座。是的，没有错，就如同刚刚张顾问所说的 PGO 模特动力已经连续19年荣获了台湾金品奖的殊荣。那我们不但在造车工艺，甚至是技术的研发以及科技的运用都有相当的琢磨。那在今天的主角呢， PGO UR2 Plus 更是完美的展现了 PGO 的造车精神。所以在正式介绍我们产品之前呢，我们也准备了一段精彩的影片，所以接下来就请大家将目光望上我们的荧幕处，让我们一同来欣赏这段精彩的影片。
我们之前呢 ，UR1 的时候就已经在电动车界造成了这个一股大旋风。那紧接着我们这个今天亮相登场的 UR2 Plus， 相信呢大家都非常的期待。那到底呢，今年 PGO 摩托动力要带给大家我们全新的 UR2 Plus 有什么好康呢？所以紧接着我们要用热情的掌声来欢迎商品企划游淑俊专员来为大家来做精彩的介绍，掌声欢迎。好，大家好，谢谢主持人。那大家好，欢迎各位媒体以及说来宾来参加我们今天 UR2 Plus 的上市发表会。那在我们开始之前，我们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一台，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想过，就是你想要找寻一台方便、轻巧又实用，那以及说方便在市区做代步、近距离骑乘的一个机车，那它又需要很实惠的话。那想跟大家说，你们不用再找了，因为今天呢，我们所要跟大家介绍 UR2 Plus， 绝对是你的最佳选择。那 UR2 Plus 呢，我们把它定位在一个轻量级的一个智慧双轮，所以呢，它有许多的一个先进配备，等一下我们会跟大家做一一的介绍。那 UR2 呢，它有我们给它一个 slogan， 它是叫做小有实力，不容小觑。那为什么叫做小有实力不容小觑呢？先跟大家说明一下，小有实力的意思呢，就是它代表它很轻巧，那又科技，那车上有许多友善我们车主的一个设计，所以它的实力呢是非常不容小觑的。那另外呢 ，You are too much 的意思呢，则是为什么它叫做 You are too much 呢？因为呢。不好意思，这个来迟了。Hello， 不好意思，今天大家忘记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呢在现场邀请到一位，就是叫我们 Iris， 她不仅是一位女车手，更是呢对于汽车领域相当熟悉的一位达人。所以呢，我们今天呢邀请大家呢。来，就是欢迎我们 Iris 来跟我一同来介绍我们 UR2 Plus。哇，真的很不好意思，各位现场的长官，还有媒体朋友，还有数据，因为刚刚呢，我忍不住在下面呢试乘了一下我们的 UR2 Plus， 它实在是太轻巧了，让我忍不住多过了几个弯，所以让大家稍微等待一下。哎，数据刚刚讲到什么 ？You are too much 是什么意思啊 ？You are too much 的意思就是它代表的是 UR2 可爱太超过后。科技太超过，以及说他的微笑也太超过了，太超过。我以为你要讲说我可爱太超过啊，没有啦，开玩笑的。哦，那这一次呢，有这么多的太超过，这是 you are too much， 对不对？好，但是呢，我觉得淑俊应该今天会跟我一起呢，在现场呢跟大家分享一下为什么是 too much。可是在这之前呢，我们好像呢有一个这个小礼物要来跟粉专的所有的粉丝们来分享一下，谢谢美丽的主持人。那我们现在呢有一个这个非常。可爱的安全帽，当然呢也是 Iris 在这边非常感谢我们 PGO 摩托动力呢特别邀请我来到今天的 UR2 的发表会。所以呢，如果想要获得这一顶非常可爱复古造型的安全帽的话，可以透过 PGO 电动车的粉丝专页以及 Iris 爱丽丝的粉丝专页呢，可以拿到呢这个如何获得的资讯哦。好，在这边谢谢。哎，淑俊，我想要请问一下哦，因为今天的发表会这一台车款叫做 UR2， 对不对？其实我之前有试过这一台 UR1， 它是一台动力非常充足的电动车。这一次呢，它的这个命名到底跟 UR1 是不是有一点点关联啊？好， Iris， 你说的没有错。UR2 呢，之所以叫 UR2 呢，原因就是因为它是我们 PGO 摩托动力所研发生产的第二款全新的电动机车，所以呢，延续了 UR1 的命名呢，它是我们第二款的电动机车，所以叫做 UR2， 它命名是有这样子而来的。UR2 其实它看起来非常的可爱，很像一颗蛋，然后圆润，还有一点点胖胖的感觉。这一次有什么样的设计概念，我们也来跟媒体朋友们分享一下，好不好？好。跟 Iris 说一下，你刚刚有注意到说我们从挡风板前面的造型嘛？那这边我就要先从 cute 的部分来开始做介绍。那 UR1 的造型的部分呢，你从挡风板来看，它有一个完整包覆的一个挡风板的造型。那我们的车主呢，他可以在骑乘的时候，不管是冬天或是下雨天的时候，他骑乘的时候呢，都可以有一个
完整的一个挡风板包覆造型来帮你遮风以及挡雨。另外呢，以及说我们的 PGO 设计团队呢，它在这个我们的挡风板上呢，它有一个微笑的一个曲线的图样，就像是我们 UR2 的一个就是招牌微笑。对，其实我有发现了，因为不晓得大家今天有没有发现，我们 PGO 的所有工作人员他们身上穿的这个帽 T 外套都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电动车的一个标志嘛，它是一个微笑哦，看到这台车你就忍不住想要微笑的感觉哦。那再来，你刚刚讲到这个挡风板，其实我特别有感哎，因为我自己本身是女生，我也很喜欢穿短裙、短裤之类的。那像前阵子遇到这种霸王级的寒流啊，你就会觉得像这样子有一个挡风板太实用了。那夏天如果我们穿短裙短裤的话哦，如果呢这个没有挡风板的话，这个风一吹来不就曝光了吗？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贴心，而且它的大小非常适中的一个设计。嗯，再来呢，除此之外呢，相信对于每一个骑乘者来说，他都希望有一个安心的一个骑乘体验。所以呢 ，UR2 呢，它在这个脚踏板上，我们一个平整化的脚踏板的设计的空间。以及说我们在脚踏板上有许多不规则的 U 字型的字样的咬花设计，那以及说呢，你可以让我们的车主呢，就是在骑乘的时候，你可以稳稳的踩踏，那非常安心的骑乘。如果我觉得要以女性的观点，像我们的工作性质哦，常常是需要大包小包的，那像这样子的一个防滑的材质，不但呢又平整，不但呢我们可以把我们的大包小包都放在前面以及呢后面的后置空间之外呢哦，整个呢骑乘起来哦，你的这个安稳感、安心感也是相当的够的。我非常呢喜欢也欣赏这样子的一个防刮材质。好，那接着呢，我们再注意到说，UR2 呢，它的在车身外壳上面，我们使用的是可回收环保的防刮材质来当作我们的车身外壳。那所以呢，我们车主呢，你就不用再担心说你日后你在骑车、移车或甚至是停车的时候会不小心刮到，然后导致我们车上有一个伤痕在。那另外呢，我们在设计团队上，我们也在这个摇花面上做了许多小巧思。我们将 PGO 的字样呢藏在我们的车上的一个小角落。有，我有发现，其实这样子的一个低调设计哦，反而让这台车子哦可爱之中还带有一点点内敛沉稳的感觉。那再来，我也想要特别提一下，我觉得 PGO 其实真的是有响应这个电动车爱环保，使用呢这样子一个回收的一个防刮材质。那防刮材质哦，本身也是蛮有感的，因为像之前呢骑摩托车在这个台北市，你知道那个中山区想要停一台摩托车是如此困难的事情。我相信大家如果是骑摩托车的，应该是蛮有感的，对不对？然后你要呢大扳风，好不好？左边右边把它挪开来摩托车的位置之后，才能够呢见缝插针。所以如果呢是一个防刮材质的话，就算它今天是一台新车，我这样子呢找到一个缝钻进去，我也比较不怕呢因为别人的不小心碰撞，然后呢刮伤我的爱车哦。这真的是一个非常贴心的设计。好，那再来呢 ，Iris， 你还可以看到说我们的 UR2 呢使用的是 Class C 直射式云远的 LED 大灯。那除了说头灯之外呢，我们全车也都是使用 LED 的灯具。哦，全车都是前面的这几个头灯、方向灯，以及呢后面的，后面也是一个微笑式的尾灯吗？是，没错。这个也是使用 LED 的。对，没错。哇，说真的，外观呢就已经真的有 UR Too Much 的这个强烈感受了。那你也知道嘛，我本身呢就是喜好赛车，所以我是很注重性能的。那这一次这一颗 UR Too 的这个马达，它的引擎是不是呢也是相当的不错呢？跟大家分享一下，可以吗？好，那讲到这个马达的话呢，我们接着就是要介绍到说科技的部分。那 UR2 呢这款马达呢，它使用的是 GMH 铝合金的轮毂马达，那因此呢它在这个它的动力输出上是非常平稳有力的。所以如果你在市区骑乘的话，你想要偶尔有一个小小的热血的话，UR2 也觉得没有问题可以达成。那另外呢，这款马达我们使用的是单颗电池，所以呢你到换电站，好，全省的 GoGo Network 换电池就可以了，只需要换一颗电池。那到全省超过2000座的 Go Station 换电站，你将换电池呢，只需要几秒的时间就可以马上再出发。
欸，其实哦，我觉得这台车它是比较轻巧，在都会里面取向的一个车子嘛，所以呢，我们平常呢，有时候是骑到什么夜市啊，或者是超市啊，去买买东西啊，这样一颗电池其实都是相当的充足的。甚至呢，其实大家有没有发现，现在台北市以外，甚至是全台的近郊，也有这个 Go Station 的一个交换站。所以如果你今天想要骑乘 UR2 呢，去近郊里面稍微兜兜风，也不用担心会因为这样而没电的情况，对不对？对，没有错。哎，出去这张我一直看到上面挂的这个，是不是没有把这张卡片给清除掉啊？这个是做什么用的？我跟 Iris 说一下，就是这个卡片呢，它是我们 UR2 的这个智慧钥匙卡片。它是钥匙？对，它没有错。好，我来看一下。那这一张卡片这么的轻薄，是平常都可以放在口袋或者是皮包里面。对，它非常轻薄，所以非常好携带。没有传统的钥匙了。对，没有传统钥匙，所以你在车上也不会看到钥匙的插孔。那我要怎么样打开呢？好，跟安子说一下，我们的这个智慧钥匙卡片呢，它触碰位置非常的直觉，所以你只需要触碰在这个位置。好，这个位置吗？轻松的触碰在这个位置。哎呦，我看到这里有个 EQ， 可以启动，才一秒钟。对，好，轻轻松松的就打开了。然后这边呢有一个这个 LCD 的仪表，对不对？这个仪表，大家好像看不到，但是我觉得它非常的人性化，哎。跟大家说一下，我们仪表呢，它是一个正显 LCD 液晶仪表，那它仪表的可视位置呢非常的方便，所以呢我们在骑车的时候，你只需要头稍稍往下看一下，就可以轻松的看到我们仪表上面的资讯。那另外来说呢，我们仪表的这个尺寸呢，也较同级车大了38%，所以呢，我们仪表上的各式资讯呢，也是非常的清楚的。哦，这个仪表上面呢，其实也有一个特色，就是呢，这个微笑的一个 logo， 对不对？对，没有错。好可爱哦！就是不能只有让 Iris 看到，所以我们这边有准备一个小小的一个片段，让大家看一下，说我们这仪表从开机到关机，它会有怎么样的画面？好，我们来看一下。OK。它炯炯有神哎，这个眼睛。对，你从开的时候就看到那个我们 UR2 来跟你 say hello， 那一直到说关机的时候，我们 UR2 呢，它也会跟你眨个眼睛，跟你说拜拜。好，看得这么快，我们再让大家看一下，就说我们的两个时速就是很象征是。所以这个眼睛就是时速表。对，是时速，就很像是 UR2 的两颗大大的眼睛。那下面有一个分隔线呢，就像是 UR2 的微笑一样。那关机的时候呢， UR2 右边眼睛也会像是眨眼一样跟你说再见。对呀，哇，我自己是蛮喜欢它这样子，有一种炯炯有神，然后甚至这个有一点像是什么挤眉弄眼，好像 bling bling 在眨眼的感觉。哎，淑俊，其实你刚刚有说到我们的所有的这个操控的界面都可以透过这个 LCD 仪表板，但是有没有办法从其他的地方呢可以看到你的车辆的资讯啊，或者是是不是该加油啊，该保养的一些资讯呢？好，那跟 Iris 说一下，除了说仪表板之外呢，搭配我们 PGO EQ App 的一个智慧功能，我们可以操作车辆呢，我们 UR2 的车辆来做开解锁，以及说我们的坐垫开启，甚至是电能回充的强度，以及说我们低速提示音的关闭。那现在呢，我们 PGO EQ App 呢，还可以让我们的车主看到说我们目前呢保养维修的一些记录。这么方便，你知道吗？其实今天讲了这么多，还有我刚刚又在下面的试乘之后，我都有点心动了，我都有点推坑了。但是听说呢，订单量非常非常的满，可能还排队排不到。但是排队排不到之前，好像还可以先下载一下这个 app， 对不对？那我现在就下载一下好了。可以直接下载。对，现在下载。哎，可是不好意思，快没电了耶，怎么办？你可以帮帮我吗 ？OK， 这个时候艾瑞斯你不用担心，你只需要打开我们的后车厢。后车厢有什么样的那个秘密？好，OK， 你打开后车厢之后呢，你就可以看到我们电池旁边有准备一个 USB 的充电插孔，有小巧思 ，QC 3.0 的 USB 充电插孔，所以你只需要随时如果说没电的话，你就可以随时补充电量。哦，所以大家现在的位置可能看不到，但是大家等一下呢，可以呢在舞台上可以现场看一下这一颗 Gogoro 的电池的后方就是一个这个 USB 的 3.0， 然后可以充电。但是我觉得 PGO 这一个设计非常的贴心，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很多的这个摩托车他们的充电
USB 插口都会在外面，都会是一个外漏。大家都知道台湾就是什么湿气多雨，对不对？那很有可能会因为雨水而造成呢这个 USB 插槽的一个侵蚀，有可能呢它很快的就不能够使用了，对不对？好，哇，现在苏璇还有什么样的特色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呢 ？OK， 好，接下来部分我们就是要讲到说我们 UR2它这个贴心以及说友善的设计的部分，好，首先要跟 Iris 讲到就是我们车架的部分哦，这很重要。嗯，这次有什么特别的呢？我们这一款代号 PGO EQ GB 的这款车架呢，它是我们 PGO 自行开发所设计的车架，然后专门为这个 UR2 所开发的。那它除了说更轻量化之外呢？另外呢，则是车体结构的刚性的提升，所以呢，可以让我们的车主呢在骑乘上更加平稳以及舒适。那车体轻量化，但是呢，它的车体的这个结构刚性又再度的提升了。那我觉得配台还有呢刹车制动也是相当的重要。这次有什么样的革新呢？好，那跟 Iris 讲一下 UR2 Plus 的这个配胎呢，它使用的是马吉斯电动车专属的十寸配胎，那再搭配的说 CBS 联动式刹车，所以我们的车主只需要用左手刹车就可以轻松安全的把我们车子刹停。哦，因为我刚刚骑起来这台车真的很轻，那它的车重到底是多少呢 ？OK， 先跟 Iris 讲一下，除了说我们的对对对，有时候你会有后座乘客的一个需求。它一定需要一个自脚的空间嘛，所以呢，我们 UR2 呢标配一个非炫踏板，那我们后座乘客呢，它可以方便的自脚，那也好收好折，在骑乘啊或者是停车的时候，也不会很容易占空间。是不是只要轻轻的点一下就够了？对，没有错。哦，好，那接下来就是我想要知道的，这次到底有多轻呢？但是就是需要移车的话，我们这 UR2 呢，它有着82公斤的轻量化的重量，所以你不管是骑车、移车或是停车、驻车的时候，你都可以轻松的达成。所以呢，艾瑞斯，你可以等一下来试试看，说我们这个车重是不是到底这么方便可以去立好车。那要怎么试？我们就可以直接移好车，来直接来试。哦，你说让我直接在现场所有的媒体朋友面前立中柱吗？直接来挑战。好紧张哦。好，但是因为我相信我应该可以成功了，因为这台车真的非常非常的轻。那我请出去帮我拿一下麦克风。好。其实我有感觉它真的非常非常的轻。那这样子把它踩踏起来，哇！我大概只花了2秒钟的时间，就轻轻松松的立起来了。是不是非常的轻松？非常的轻松哎。那我也想要坐一下，看起来它的感觉怎么样？好，而且你坐上去的话，你会发现说，我们 UR2 呢，它有着73公分的低座高，73公分，哦，很低。所以对于说我们的甚至是娇小的女性，她在骑乘上，她的双脚都可以轻松的踩地。那以及说我们的坐垫呢，是同级车最长的65公分的坐垫，所以你们前移后移，或者是说你后座想要坐一个乘客，那它的空间都非常的宽敞。其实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身高是165公分，我也是比较大部分台湾女性的一个标准的身高，所以这样子的一个离地的高度，我基本上我的脚完全不用踮起来，它非常非常的轻松。那再加上呢，这一次呢有一个加大65公分的一个坐垫，让我后座呢再一个这个乘客哦，其实也是绰绰有余的。哎，我摸到了一些这个小配件呢。这也是一些贴心之处，对不对？好，配件的部分呢，就是先跟 Iris 说一下，侧面给大家看。后座乘客来说，你可以看到我们后扶手的部分。后座乘客如果想要有后扶手的话，我们目前呢 ，PGO 也有开发这个我们选配的后扶手，让我们后座乘客可以去做选配。那也就是说，如果你想买菜，想要挂东西的话，我们这个在前面有这样子轻简的一个置物挂钩，可以让你去做选配，是非常的方便的。哦，真的耶！那它现在呢，这整个看起来，我们大部分都介绍了。那其实你刚刚有提到，我们还很适合这个2个人乘坐，对不对？对，因为我发现这是一款设计给亲子，然后非常适合短程单的车款。那今天现场呢，我们刚好就有妈妈跟小朋友，我们是不是可以请他们来到舞台上？因为很多妈妈都会大包小包，甚至要送小朋友去上学的时候呢，我们呢就请刚好妈妈有带这个包包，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后座的空间好不好？
好，我们就直接把妈妈的包包放进来，然后小朋友最重要的就是上学的书包。对，书包很大一个。对，之前都放在前面的脚踏板很麻烦，对不对？成功放进去了。来，我们这个姿势先给我们前面媒体朋友看一下，好不好？来，好，我们灿烂的笑容。好啊，好可爱，好会摆 pose 哦。耶，yeah, 好，我们等一下还会有很多媒体拍摄的画面。那我们呢，请我们的这个书俊继续帮我们来做介绍一下。OK， 好，所以刚才我们看到说我们的置物空间可以放下背包嘛，那甚至放下四分之三安全帽都是。我觉得要让他们坐一下，对不对？让大家看一下我刚刚说的加大65公分，然后呢，一个妈妈在一个小朋友的这个目前看起来的感觉是如何？哦，我觉得今天小朋友也非常非常的可爱，哇、哦，好可爱哦。其实非常的适合哦，甚至其实两个大人坐起来也是很舒适哦。对，也是非常舒适跟宽敞的。好的，我们先谢谢我们的妈妈，也谢谢小朋友，谢谢。好，书俊好像还有其他的东西要公布嘛，对不对？谢谢 Iris， 谢谢。谢谢我们 Iris。好，那我呢？刚刚书俊除了介绍到我们 UR2 Plus 的可爱外形，然后还有我们这个科技的运用，以及呢这个微笑的招牌设计之外，相信大家都很期待，到底我们这一次的售价是多少呢？我们要请我们书俊来帮我们公布一下。好，跟大家说一下，我们 UR2 Plus 的建议式售价呢，我目前呢定在58980，不含排险的这个价格，但是呢，如果目前呢搭配我们的早鸟优惠。好，从即日起到2月10日止呢，我们 PGO 呢会原厂加码5000块的购车金，然后再来另外则是精品的购车的组合，像是我们刚才所提到，你需要放空放置物放东西买菜，我们有置物挂钩，也会有后扶手，后座乘客想要后扶手的话，也有后扶手直接标配送给你。那另外呢，则是我们安全帽部分。刚才提到的安全帽呢，我们也会在这个早鸟优惠的部分直接送给我们的每一个车主。那另外呢，则是我们的这个全部呢加起来呢，它可以达到2700元的这样子的价值。好，如果说你搭上这个政府补助的话呢，你现在呢甚至可以不用用到40000块的价格，就可以把我们UR2可以带回家了。最后呢，如果说你是想要用信用卡分期的话，目前呢也可以搭配我们 PGO 与华南银行联名卡的24期零利率，或者是说我们中国信托的卡友也有30期的零利率。然后我们刚才所提到的联名卡部分呢，如果是去做我们的资费的付款的话，还可以有最高8%的一个现金的回馈。那颜色部分呢？这一次 UR2 Plus 呢，它所推出的是总共有5款的色系。那这5款色系呢，从跳色的红、黄、蓝分别是菱形红、起司黄以及灰丁灵蓝这3个颜色。那如果说你想要低调一点的话，你也可以选择像是冰川灰或是木质棕这2款颜色。好，那以上介绍到这边呢，就是要跟大家总结一下。如果说我们的车主你现在呢，就想要找一台轻便、可爱，然后又实惠的一个产品呢，我们 UR2 呢绝对是你的最佳选择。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到这边，谢谢大家。谢谢我们的游专员带来精彩的讲解，谢谢。紧接着呢，我们要来进行我们大合影的部分，我们要先邀请我们的张顾问，请来到我们中间的位置，欢迎张顾问，欢迎，请来到我们黄色的车身旁。好，接下来。